哎，老张，网上有老伙计给你留言，问你能不能 DIY 一台 iPhone 啊？你给我们试试呗。DIY 一台 iPhone 啊，你别说，你还真别说啊，咱们有华强北啊，我给大家找配件，组装一台 iPhone 15 Pro Max。组装一台 iPhone 的第一步，也就是最难的一步啊，就是找配件。一台15 Pro Max 一共有16块子模块和手机的主板相连。而手机的本身呢，由屏幕、中框和后玻璃组成，整机一共有74颗固定螺丝。而 iPhone 15 Pro Max 刚发布半年啊，咱们先来看看神奇的华强北到底能不能买到对应的配件。这里希望各位老伙计们多多点赞啊，让老张的这次整活不翻车。买一台二手或者各种配件组装好的 iPhone 是很容易的。但是单买配件还是有点难度的啊。首先，咱们来看看 iPhone 15 Pro Max 的主板，很容易啊，就可以买到前置摄像头和主板的一体化套餐。我买的这个是256G 乞丐版。之所以要买前摄主板一体的套件啊，是因为前摄和主板的编号是捆绑在一起的，一旦不成套 ，Face ID 就不能用了，咱们出师大捷。接下来，咱们来找中框和后壳。我最喜欢原色钛金属，也非常容易。这个是欧洲版的，侧面带 CE 的标志，号称98芯。你仔细看，它这个其实还带雷达模块，还有尾插的模块。机身侧面的天线和按键都是在的啊，背后的 NFC 无线充电的估计都在，拿下。其他的配件我一个一个来找，分别有后置摄像头模块、震动马达、底部的听筒、电池、屏幕的光感模块、主听筒和麦克风，然后还需要固定主板的铁皮和一套主机的所有螺丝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所有的配件在神奇的华强北都找到了。等了1周啊，我买的这个组装 iPhone 15 Pro Max 的配件基本到齐了。这老些，最重要的是给大家看这个15 Pro Max 256原装，有了它，咱 iPhone 15 Pro Max 就有着落了啊。这可得小心点，屏幕这费了2-3千块钱了。好了，我的所有的配件都已经到齐了。我先来给大家介绍介绍啊，大概有几个大的部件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大概11个配件就组成了整个 iPhone 15 Pro Max。首先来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买的中框加后盖总成，没有盗版的，全是原装的啊。它里面已经集成了一些配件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第一个是这个 Type C 的尾插，它已经是做到里面了，这是台线，然后这个后面是它的无线充电的盖板。这个也已经都集成进来了，这是它的闪光灯模块，也是集成在这个后盖背板的，省得我再装了。这个是它的雷达模块，雷达模块呢也是集成上去的，这是一次性的，抠掉就回不去了。然后这个按键，包括它的这个固态按键，这都是固定在中框上的。我认为说它是全新的，应该也毫不过分。我买的是这个钛金属原色啊，这个曾经在首发的时候还要加价买，哼。然后呢，就是它的主板，这是一个多层复合的吧，买过来的时候就是已经封好的了。然后这是国行双卡 SIM 卡插槽都是有的，256G 的，这是固定它的铁皮和固定铁皮的螺丝，还有一堆螺丝我都没给大家展示。这个是它的震动单元和它的麦克风，这是底部的。这个是它的前置摄像头，前置摄像头的 ID 必须和这个主板的 ID 是对应的，否则就没有 Face ID 了。这个是它的麦克风啊，就是听筒的模块，听筒的模块还有一根线，这个线呢是跟显示屏连在一起的。这是原装的钛金属的双面的一个卡托。这是它的后摄模块，我就不掏出来了，因为它这个要防尘嘛。这是它的显示屏，就这么薄薄的一片啊，好几千块。这个是原装的电池啊。接下来咱们来安装底部扬声器和后置摄像头。装到这儿啊，我发现我这个中框和屏幕的密封胶没有去除啊。为了方便未来安装新的屏幕密封胶，咱们先来除胶，费了老劲了呀。之后是安装光感模块、前摄、主扬声器和主板。子板的各种连接线这么一插，主机的基本部件就完成了。就当我准备安装电池的时候，发现电池的老哥没给我发电池背胶，
等了好几天啊，从深圳给我发了一个背胶，今天咱们来装电池。最后防水胶一封，屏幕一装，铁皮一拧，纯手搓 iPhone 15 Pro Max 它来啦！咱们插卡开机，手机信号已经有了，5G WiFi 有了 ，OK， 激活完成。面容开始了，咱们试试面容。现在开始，看完全没问题啊，面容也是好的，哈哈哈，牛逼！看一下它的 USB 口，咱装好没装好？充电没问题。弹窗啊，你无法确定 iPhone 电池是否为正品，这是因为这个电池跟它不是一个 ID 号。事实上，我可以发给那个卖我电池的那个商家，他可以替我解开，但是我需要把手机发给他，这就没啥意义了，对吧？它不影响任何使用啊。试一下拍照啊，拍照没问题啊。又来一个弹窗，关于屏幕的重要信息，无法确定 iPhone 显示屏是否为正品，这是因为这个屏幕跟主板也不是一套的，对，但是我这也是原装的嘛，所以这根本都无所谓的。会有一点区别，就是没有原彩，一会儿我给大家看。你看拍照，对焦没问题，变焦没问题，广角没问题，视频没问题，对吧？前置摄像头看没问题。咱先看看关于本机最新的17.4，你看弹出了3个叹号，电池、显示屏和相机，就是说我的后置相机。单独买的那个后置摄像头模块嘛，所以它也跟主板是不匹配的。但是这完全不影响任何使用啊，开了机之后就不会再弹了。然后屏幕稍微有一点不一样，就是显示里面它是没有原彩的，你注意看这里没有原彩，但是其他的都是 OK 的。对，电池可能也会有一点区别，咱看一下电池啊，你看电池健康会不显示，也不显示循环次数，但是用没有问题。OK， 牛逼。2000 years later， 这手机我已经用了1周啊，一切正常。自己 DIY 的肯定是不可能有保修了啊。电池、屏幕和摄像头有3个感叹号，这个呢倒是不影响正常的使用。老伙计们提出的 DIY iPhone 计划可以说顺利完成啊。哎，老张，推荐大家也这么玩吗？完全不推荐啊。为啥呀？我看这也没啥技术含量。这个呀，就跟你想吃红烧肉了，你去饭店点一份，不但好，可能比你自己做的还便宜。你自己啥技术，自己没点逼数吗？那你一共花了多少钱？这儿啊，游哥放一个 DIY 的泵表。我组装的这台呢是256GB 的版本，一共花了6179块。自己装还花了6179，这个呀，还是在一遍装成功、手不残的情况下。是这个价钱，二手的再保的15 Pro Max 才7000块吧，全新的拼多多也就7900，你脑子进水了吧？你是真不懂 iPhone 用户呀？你真当 iPhone 用户都是人傻钱多吗？人家 iPhone 用户用最新款都是为了保值率，是为了一直低成本的用最新款。你这破玩意儿放闲鱼都不带有人敢买的，我倒了8辈子霉了，怎么给你当摄影师啊？怪不得没有流量呢。老伙计们同意的点个赞，就这样。